然后找得到人吗？他很尴尬，背对着那个啊。身穿黑色上衣的妇人站在柜台前东张西望，趁着店员离开柜台时将桌上的钱包拿起打开看了一下里面后，又把钱包放回桌上，一副若无其事的看向门外，鬼鬼祟祟的行为就是在打这个被失主遗落在超商柜台的钱包鬼主意。他现在要拿起我的皮包放下去，再拿他的皮包出来，假装是他的皮包放在外面。这位迷糊的吴小姐不小心把钱包忘在超商柜台，却因此遭到妇人偷走。失主吴小姐回家后发现钱包不见了，赶紧回到三重区车路头街这间超商，但钱包早就不翼而飞。调阅监视器后发现，这名黑衣妇人拿走里面装有近10000元现金的钱包，赶紧向警方报案。目前我们沿着他车他来还有他经过的方向，我们已经大约有调阅到那个一定的那个画面啊，等确定以后将会那个再把车主相关人通知至所来说明。目前警方正在全力追查这名年约40到50岁、一头黑发、身形丰腴、驾驶黑色轿车的妇人下落。只是为了自己一时贪念，因此吃上罚则与官司，妇人得为自己的违法行为负起法律责任。记者宋俊毅、陈芷芳，新北市报道。